罗叔，我来检查一下法阵。哦，好，我一直盯着，眼睛都没敢多眨。岑小姐，那些怪物，他们是不是马上又要来了？我也不知道，我们现在能做的就是守住这里。那这个什么法阵会不会忽然不灵了？要是不灵了，那些怪物就会闯进来。我们只要灵石的力量没有耗空，法阵就不会轻易失灵。所以你如果看见这些石头没有了光彩，一定要马上和我说。好的好的。要是一时找不见人，就放出我上次给你的那个干火，烟火冲上天，我自然会看到了。岑小姐你放心，我肯定盯得牢牢的。那些怪物灵力还很充足。小英子，爷爷，是不是觉得很累？我不怕累，我只是想不到还有什么能做的。灵石已经快用完了，大概连三天都撑不到。我不敢告诉别人，因为说出来只是让他们更加着急害怕。这不是比武，也不是交战，人对上魔族，再强壮的身体也没有多大作用，根本无法可想。小英子，爷爷有些后悔，要是当初把你像寻常女儿那样养大，你现在或许就不用这么累，也不用背这么沉的担子了。爷爷说的不对。哪里不对？哪里都不对。我一直觉得自己比其他许多的女孩都幸运太多了，读书识字，习武强身，外出游历。从小到大你都告诉我，女孩也没有哪里比男孩差的。就算有人找你告状，说我丢了岑家的脸，你都会把他们骂回去。既然男的女的都一样，我能出力就该出力，哪有什么儿女之别。小英子，我从没有像现在这样庆幸自己的所见所学。你是个好孩子，比爷爷想的还要好，是我看低你了。其实我也只是个胆小鬼，就想着一定要守住，一定要守住，说不定再坚持一天，外面就会有人来救我们了。说不定转眼之间，北洛他们就会从天而降。他和云无月那么厉害，一定会想办法的。到头来，我还是指望着别人。唉，小英子，你做的已经够多了，别对自己太苛刻。岑小姐，那些怪物，怪物又来了。
第五个了，再磨蹭下去，等你赶到这里，大概只能看到一地的尸体。
王碧姐，你不想知道天禄城发生了什么事吗？就算是碧姐，日月光明里的屏障被有心之人算计了，又能有几分胜机呢？难道战力强大反而是错的？正因为很强，就会欺负都城里的人？难道毫无力量的凡人更值得先去拯救吗？那些人族容易被累赘吧？他中间的大多数人你根本就不认识，不过你也不必太过烦恼。毕竟你不是在辟邪族里长大，和他们没有多少亲近。就算那些地球都死光了，与你又有什么关系呢？都什么时候了，你们两个禁锢着下棋，难道肚子也不会饿吗？啊，夫人稍待，这一局胜负几分？哦，我看倒是未必。夫人有何高见？你的情势固然是好，但北洛的布局细究下来，却又隐含分兵之意。他若愿意舍了此子，局面当会不同。师娘知我，若是舍去，也还是一招险棋。此子已经阻了老师一阵，建成弱势，战力微小，自然是当断则断，不如保全强兵。北洛的棋路向来是杀伐果断，意气凌厉，要是真在战场上领军，怕是个骁勇善战的大将军。夫人，好了，我知道你不爱听这些，是我失言。可倘若没有将士在边关浴血而战，又哪来的太平日子？我只是觉得北洛如今要学的东西还有很多，待他心性稳了再谈这些倒也无碍。老师，师娘，请不必因我争执。我自然明白，下棋只不过是手底探兵，真正的性命又怎能等同于棋子？生而在世，既不是嬉戏玩乐，也就不能轻易捉杀，轻易取舍，当是如临深渊，如履薄冰。
我爹说不上来了吧？没有爹妈，就是小杂种。哥哥，那小杂种好可怜啊。可怜什么？脏兮兮的，以后你记着离他远点。那只辟邪好像被自己的心魔缠住了一阵，叶长庚说他的身上还残留着一点梦魂之的力量，看样子不是假话。不过他很快就挣脱了出来，到底是王辟邪竟然还是选择了人族，为了那些无用之物放弃了自己的亲族，令人憎恶。奇怪了，妖族也好，人族也好，大多数不都是看重血缘胜过一切吗？怎么总有这样的傻瓜？弄不明白他们在想什么。师兄，你和乌照是不是有事瞒着我？啊？他忽然费这么多的心思去对付那只辟邪，而且那天他提起了百神祭锁。乌照在想什么，我们又哪能猜得准？思维，你要去哪里？去乌照的身边。可他不是让你守在燕陵吗？这一回他的力量耗去太多，如今又是孤身一人，难道叶长庚找来的那个什么天魔会真心跟乌照一起吗？你不想再看看这座城里的那些人苦苦挣扎的样子吗？当然想，但是乌照比他们重要，反正这儿的人也已经死得差不多了。我还以为乌照会放过燕陵，毕竟当初他在这儿住了一段日子，对城里的新鲜玩意儿也有点兴趣的样子。不过人族嘛，自相残杀我是很爱看到的。陈小姐，这一回外面的怪物太多了，他们一直想撞进来，怕是要顶不住啊。灵石消耗得太快，不行，再这样下去法阵会崩溃，坚持不了多久。他们要闯进来了。葛先生，吴师兄，你们，小英子，我们做出了灵火铳。你们怎么能从学会那儿来到岑家的？找准时机。时机？那种怪物和被植物寄生的野兽彼此敌对，他们要是正在相互厮杀，就不太顾得上旁的。何况我和老师只有两个人，躲藏起来也更灵活。真的遇上了危险，就祭出灵火铳。不愧是吴师兄。唉，真是累死了，得趁着缓慢抓紧时间睡一觉。哎，管伯您怎么出来了？这天都快黑了，还是在屋里歇着好。窝了一整天，我和丽儿出来走走。哦，不对，阿丽她昨天不是已经……这么说来，虽然看起来跟火铳很像，却是需要灵力才能发动的。不错，乌维本就对这类东西很感兴趣，常年研究。从北洛他们那里得到的灵力，还有你带来的魔气，给了我们很大的启发。现在这里面装的灵石，也是你上回留下的。太厉害了，如果能想办法多做一些，那么人就算对上魔
也不会完全束手无策了。眼下还是要依赖灵石，但我和老师都认为，既然灵力也是力量的一种，就迟早会找到其他的替代之法。嗯，我觉得有怪物，有怪物在村夫里面。法阵的哪一处坏掉了吗？不，好像是怪物变成了管博儿子的模样。管博以为他回来了。我不是说过，不管怎么都不能轻易开门吗？这怪我，怪我没看好老管，他力气又大，打晕了看守的人，把那只怪物放了进来。天哪，又来了吗？慈姑娘，大事不好了，你把的灵石都碎掉了，那只怪物要冲进来了。葛先生，你和吴师兄，你们两个去西面的地窖躲起来，那里不大，但挖得很深，或许还能……让老师去吧，我和你们一块儿。不行，你和葛先生都要去，路上我来护着你们。法阵崩溃，很快就有数不清的魔涌入，就算用灵火铳也是杯水车薪。这个灵火铳只要能大量的做出来，我们人就还有一搏之力。所以，你们两个一定要活下去。表妹，那些怪物进来了，我们快逃吧！救命！岑姑娘，救我！小英子，这就是你说过的那位，傻丫头，哭什么哭？这么多天也没见你掉过一滴眼泪，怎么现在反倒哭起来了？我是太高兴了。
Thank you.
克，既然你来了，就让他们多活一阵儿。放心，还活着。死了几个人之后有点吵，我就让他们看不见、听不见，也不用发声了。怎么，你觉得可怜？有什么好可怜的？杂碎就是杂碎，一点本事都没有，死了也怪不到别人。要是我今天比他们还弱，这些人也绝对不见手软。不是谁都会对别人刀兵相向。大少爷，你以为只有死才可怕？这世上好些东西比死要难挨得多。像你这样的天之骄子，从小到大吃过一天苦吗？你知道饿是什么滋味，渴是什么滋味？那么是眼下这些在岸边的人，让你饿，让你渴。难不成你还想说冤有头债有主？我宰了他们有什么道理吗？弱肉强食就是我的道理。只要我在，爷爷的阵就会在。这可不是什么半魂莲弄出来的通路，一直不断的冒出来，占据天灵，占据整个人间。有本事就来救这些杂碎。这样就行了，刚才只不过是陪你玩玩。霍冲的蠢材，他完全失控了。看来梦魂之对人的心神影响还是太大，哪怕只是一丁点残渣。辟邪，拜了。那些人一个一个抓出来，割开他们的喉咙。特别是那些小畜生，又叫又怕，我先扯了他们的舌头。
Thank you.
我的确是会救他们。既然我的道理在你这儿说不通，那么就按你的道理来。我比你强，所以我杀你天经地义。外面的情形变了，难道是北洛？岑小姐，我们街上那几户人家都已经安顿好了，有人受伤挺重的，好在救了回来，残了也总比死了强啊。你们都辛苦了。没有没有，就是大伙很想知道到底什么时候才能出城。再等等吧，外面也还是有魔，现在并不是合适的时机。哦，好吧，我去和他们说说。他一直看我，是在害怕吗？啊，他们都只是寻常百姓，从未见过什么神异之事，这几天又受了许多惊吓，难免紧张不安。我已经告诉大家，你是修行过法术的奇人，这样的话。师兄，师兄你好厉害，你的朋友也好厉害。你们怎么会在？是因为师兄忽然不见了之后，我们都很担心，然后师娘找高人卜了一卦，说你没事，假如想找你可以到中州这边来碰碰运气。师娘就提议大伙儿一块儿出门，正好四处看看。那老师和师娘也在岑府？没有，其他人都还在长葛那边的山里。我们俩听说燕陵很好玩，人又多，方便打听消息，就先跑了过来。没想到。好了，我都明白了，别的以后再说。师兄，北洛，燕陵的法阵已经回去，但通路并非黑莲所知，魔是由湖中出现的，湖水里一度灵力充盈，贺虫说魔可以通过这条路径源源不断地来到人间。我曾经听说拥有灵力的古境有时候会连通人魔两域，就是说巫兆以阵法之力让湖水成为了一个特殊的镜面。但燕陵城内的湖并非天然灵力强盛，他这么做耗费甚大，必定不可长久。我也觉得阵法只是借势，不是凭空生出新的东西。即使北洛不把大阵毁去，一旦周围的灵力耗空，这个通道应该也还是会闭合的。不过到那个时候，燕陵恐怕就真的没有任何活物了。现在湖里已经不再出现魔，一路过来能发现的也被我灭杀，但城中应当还有一些残存，从贺冲那儿救下的人留在了湖边，他们筋疲力尽，得缓一阵。就请你带着所有人离开，找到星宫陈一社的弟子。我先走一步，燕陵城有变，我在那里等你。天路城。